长期老慢支，咳嗽、咳痰、咳血反复发作，教你4个方法固本培元。吃这一次药比上一次怎么样？痰都比较黄，痰有点黄，吃那个藥好像比较辣，是有点辣的，喉咙有點痛。咁啊後嚟就好啲，瞓覺就稍為好轉咗啲。你唔好咁燥啦，係嘛？一到落雨天嗰時，嗰個比較反覆啊。有幾晚咧就瞓落床都冇痰咳上嚟。諗住好啲啊，點知一落雨咧又差啲。這就是今年的年節不好。一嚟如果咳嗰啲痰就有啲血添，還有點血啊。他就是說，他本來其實吃藥以後都好一點，有些時候睡覺的時候都沒有痰了，都沒有咳痰了。但是因為天氣一變的話，他可能就那個，所以今年的年節是特別不好的。今年生病人肯定會特別多的。即係話天氣特別有霧啊，霧就霧蒙蒙那種感覺的時候，係啦，呼吸冇咁暢順，跟住咧就好似唔知點樣起到啲痰上嚟㗎啦。本嚟好咗4、5日，不如試下去昆明住一段時間試下啦，嗰啲溫度啊，嗰啲環境都好啲啊，即係廣州呢個地方唔得啊。四季如春呢比較好一點。哎呀，老了以後就退休去昆明住算啦。即係你身體咧氣血差，氣血唔夠咧，抵抗即係適應即係外界嘅天氣變化就好差。所以點解叫你係去雲南啦、昆明啊，因為嗰邊地方嗰啲天氣變化唔大噶嘛。比較大啊！呢個好變化好大，我都唔舒服啦。那唔係人住嘅地方嚟嘅，舌頭看陰也不足啊，所以不能給它太燥嘅。以前啲痰咧就比較稀，好似啲口水同痰之間咁稀嘅，依家就變咗就冇咁稀，但係就變咗黃咯。有啲黃有時都唔一定係壞事嚟嘅，有時痰係黃咗，但係嗰啲總量係少咗噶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即係佢可能好似等於壓縮咗，即係濃縮咗啦。係啊，濃縮咗啦，係。一起床咧，你眼又痛。眼痛，點生麻給它解毒一下。解毒？麻黃是麻湯嘛，那不是有咳血嘛，痰中帶血，它也用。你把麻黃換成那個夏天。香爐啊？對，不是這麼換的，人家張仲景是用杏仁去換的，不是用香爐去換，因為香爐去換就是不是經方醫生的這個思路的。你不是方可以加減嗎？可以加減，你要按傷寒的邏輯來加減嘛，你不能是亂加減。給他用麻黃生麻湯，那之前是用過麻黃的，量用少一點沒關係。3個4個會看少。就是因為他氣血差，猛的藥都扛不住，所以什麼藥都量小。開10天俾你了，好嗎？好 ，OK， 这个是我门诊啊，来了一个阿姨啊，是4月份来的，她呢就长期的老慢支咳嗽啊，到处找医生看，其实呢也效果不太理想，她也是我们头条的粉丝，所以呢就过来我的工作室，我们给她看一看。那其实呢，我接到这样的病号呢，心里也是有点发毛，因为我总感觉自己呢水平比较的有限，能力不足，那我就跟她说，那我们试一试，哎，这个试一试还效果还不错啊，从4月份到现在呢2个多月的时间呢，她自己的感觉啊症状已经好了2/3了，主要就是咳嗽、咳痰啊这些方面的症状呢很明显，他晚上能够睡个整觉了，因为以前他晚上总是要没睡一会儿，然后又起来咳一口痰出来啊，所以呢，他有一个习惯是什么？他的枕头旁边要有一个小塑料袋，为什么？就是你老拿卫生纸呢，他就不方便啊，他就直接就放一个塑料袋挂在床头边啊，就一咳啊，搞个卫生纸一擦完以后呢，塞在那个塑料袋里面啊，这个听起来很恶心，但是呢，对于一个病人来说，这是一个很无奈的做法。现在呢，他这个塑料袋可以不用了啊，这个就非常好，他能够睡好了，咳痰也减少了。那么还有一点比较直接的反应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病人刚来的时候呢，我们摸他的脉，摸脉的时候顺便会摸到手，他的手是冰凉的。那么2个多月以后呢，我们摸他的手，他的手是暖了，这个是非常好的，这说明他的阳气，他身体的气血循环在改善了。这也是很好的，但是呢，其实呢，我也跟那个阿姨说，好像你这个底子太差了。那症状呢虽然是好了挺多，但是呢，因为底子差，长期啊还得去固本培元。对于一些慢性病来说啊，控制症状啊是一回事，保证它长期的不发作或者是少发作又是另外一回事。我之前给一个四川成都的阿姨啊治她的哮喘，年纪大了。哮喘很难治啊，年轻的时候啊，十几岁啊，几岁那个哮喘啊，这个治起来还相对简单一点。年纪大了哮喘就很难治。他刚开始的时候，哮喘发作的时候是这样的，整天只能坐在椅子上这样。
他整天就坐在椅子上，他啥也干不了，精神状态很差，情绪也非常的低落。那么我们给他治了几次以后呢，他可以走动了，可以这个干家务了。但是有些时候啊，家庭聚会啊或者什么时候一下子太开心啊，事情稍微做多一点啊，他这个哮喘又要发作。所以这种老病、老慢支也好，这个老哮喘也好，很难断根啊。这个说的难听一点，甚至都断不了根。年纪在这里啊，人的年纪越来越大，身体是越来越差，自我的恢复能力也是越来越差的。所以对于这种病人啊，老病慢病的，我都会跟他说，你平时呢就症状控制归症状控制，那么你另外还要去做这个固本培元的这个事情。固本培元怎么做呢？我们有几个方法。第一个呢，那当然就是调节自己的饮食起居了。慢性病这一块呢，饮食是非常重要的，一个是营养，另外一个是口味。那营养均衡呢，大家都懂了啊，要吃这个碳水，要吃蛋白质，要吃蔬菜啊，要这个均衡饮食啊，不要这个太偏食了，又吃很多的这个零食啊这些啊，这个是大家是都知道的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在饮食这一块呢，要特别注重口味，尤其是有一些人年纪比较大了以后呢，他反而对口味非常的执着啊，特别就喜欢吃一些很咸的、很酸的、很甜的东西。这种口味的过度啊，对身体的损伤是非常明显的。无论是《黄帝内经》的说法，还是《伤寒论》的说法呢，对吧？过咸伤肾，过酸伤肝，过甜伤脾，过辣伤肺，过苦伤心啊。这些呢，五味的过度呢，对人的体质损伤是非常非常的大的啊。所以呢，建议大家饮食一定要清淡，口味一定要清淡啊，这很重要。尤其是对于一些北方的朋友啊，在此提醒一下，千万不要吃得太咸了，因为北方人呢，北方的这个饮食结构呢，我多少了解一点啊，这个口味真的比南方重一些。那我的建议就是一定要调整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呢，要调节情绪，因为对于一些慢性病人啊，很多人跟我抱怨，他说邱医生，我这个病真的是我都烦死了，这个好也好不了，死又死不掉啊，他就直接这么跟我说，死也死不掉。那这个说明呢，确实他情绪受到很大的影响，但是没办法，身体越来越差，每一个人都要经历衰老的这个过程，你不可能永远年轻，对吧？像邱医生是吧，30多岁，可能觉得现在身体还可以啊，拼命干活，但是等我年纪大了，我身体肯定也会出现问题。到那个时候呢，不管怎么说，一定要调节好自己的情绪，不要存在过度的忧虑啊，不要过度的暴怒，唉声叹气，感觉这个很受挫折啊，你这个人生没有希望，不要这样子，因为年纪大了啊，这谁到老了不是一身毛病，对吧？要尽量的调节好自己的情绪，这个也是固本培元的很重要的方法。如果你的情绪总是波动太大的话呢，我们就叫做容易产生阴火。阴火啊，阴阳的阴火呢，对你的津液的灼伤，对你的身体的元气的破坏是很厉害的。那么第三个呢，就是要适当的练一练功啊。有一些老人家会去学这个太极啊，或者是学这个长寿功啊，学这个金刚功啊，都挺好的啊。这个其实呢，做一些拉伸的，配合呼吸的一些方法，能够让你的气血更加的顺起来。因为我们讲身体关节筋骨筋呢能够舒展开来，那么你肝的气就能够走得通啊。肝主疏泄，肝主筋，那么筋一通开呢，气血就通开，气血通开以后呢，对于本身的这个体质的固本培元是很有帮助的啊。当然不要练得过度啊。我之前认识一个阿姨，她每天打4-5个小时的这个太极拳，找了一个老师啊，他这个太极拳的老师说这个很有兴致啊，这一天打3-4个小时，浑身这个大汗淋漓啊，这样子不好。说的难听点，这种消耗生命的过程要柔和，不要过度，凡事不要过度，吃的口味一样的，运动也是一样。最后呢，我们就聊到一些这个固本培元的一些饮食或者叫食补。那么最简单的就是山药啊，我最近老给大家介绍山药，因为山药确实呢，无论是张仲景也好，还是张锡纯也好，这2位大师1前1后2位大师相差2000年，1前1后的2位大师呢，都对山药非常的重视。那么张仲景有蜀玉丸，那么张锡纯有1味蜀玉粥，简单的很，就是利用山药。那张锡纯把山药称为什么呢？平民人参，人参能补肺脾肾，山药也能补肺脾肾，这非常好。这个人参比较贵啊，这个尤其是民国那个年代，人参非常贵啊。现在的人参相对便宜一点，但是也不便宜啊。山药就是这个平民人参啊。山药呢有一个简单的吃法，就是什么吃呢？新鲜的山药，4两左右的山药呢，就用水煮啊，咕咕咕咕煮完以后呢，就把那个水用来当茶来喝啊，这个叫1味蜀玉饮。当然也可以那个干的山药呢，把它搞成粉啊，搞成粉以后呢，加一点点白糖一起煮粥啊，叫做山药粥也可以啊，这也是一个方法。有些人说我吃得起山药，当然我也吃得起人参。人参有没有什么吃法？人参当然也有人参的吃法，对吧？是人参简单来讲呢，就是我之前也给大家推荐过好几次，就是焖泡煮水，就是搞一个保温性能好一点的保温杯，前一天晚上的开水倒进去，人参3-5克搞进去，盖好盖子，焖一晚上，第2天就可以喝。那这个是人参的一个最简单的吃法。那还有就是你像我们之前也给大家推荐过玉林膏啊，玉林膏呢也是很好的补气血的一个膏。拿我自己来说呢，我就经常拿这个玉林膏当零食来吃啊，对吧？我这个工作量确实比较大，心血消耗比较多，所以呢我用玉林膏来固本培元啊，来保护自己的这个身体。当然还有很多其他的膏啊，还有什么固元膏等等等等啊，挺多的。你听名字就知道是固本培元的。本身确实身体比较虚的人，工作量特别大的人，还是要保护一下自己，毕竟人生很长的啊，对吧？我希望我们每个人都能够活到100岁啊，人生的路还有很长啊，我们要保护好自己的身体啊，不能躺在床上过100年那霍金一样，这个我觉得还是不太好啊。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，保护好自己的身体，固本培元，才能够活得更健康，活得更开心。